我们致力打造一个亲家庭的新加坡。为了迎接更多的千禧代家庭，我们将从三方面着手，鼓励国人早日成家、开枝散叶。先说住房，通过反馈，我们知道许多国人都希望先有房子，才有孩子。因此，我们首先会协助想要生儿育女的年轻夫妇更快拥有自己的祖屋。第二，越来越多的妇女和祖父祖母们继续工作，是一些年轻夫妇担心产假结束后孩子没人照顾。因此，政府将增加托婴中心的名额，改善托育服务，让更多父母在陪产假和产假结束后能安心回到工作岗位。第三，新手爸爸妈妈回到职场后都希望得到雇主和社区的支援，让他们可以好好兼顾事业和家庭。因此，我们会和企业及社区组织合作，给予年轻夫妇更多扶持。政府机构也将推出试点项目，确保所有的公务员家庭的在孩子出世后享有六个月的育婴假，让他们有较多的时间适应新角色。有需要的父母们也可以在孩子比较大的时候放心把他们送到托育中心。今年政府所推出的一系列亲家庭措施将让多达25,000户家庭受惠。政府每年将额外拨款1亿4千万元来落实这些措施。然而，我们明白单靠政府的力量是不够的。我们希望更多雇主能实施灵活工作制，帮助员工兼顾家庭和事业，也希望同事之间能互相体谅，在彼此需要暂时离开工作岗位照顾家中幼儿或年长父母时互相帮忙。非洲有一句谚语说得好， It takes a village to raise a child。 保罗我们该怎么说呢？就用五个字，育儿靠全村。We need a whole family 我们必须同时动员民间的力量，鼓励社区组织自动自发地举办家庭活动，成立父母互助小组，让千禧代父母认识到家庭和事业是可以兼顾的，过程也是充满乐趣的。